关注腾讯动漫 APP， 肩部作品更新中。兄弟们，咱一块儿上来！咱们这一拜那是大部位，嗨，弟兄姐妹一定要一起走啊！咱们这一拜那是天地变，嗨，火同当，不要不回头啊！咱在那水里火里风烟里来了又回，气吞江山。转眼这风雨心里一卷都只余下泪水交飞。银不寒，36飞行，昨日曾把酒言欢，转瞬入尘世，只因酒粉狂澜。随他去之盘桓，未到是非黑白在人间汹涌澎湃。谈山高水远，也知这乱世不在。曾不醉不欢，留豪情不凡。这问迷离又辗转，看日月变幻。待梦尘扬东海，乘长风重现天与地，再起波澜。兄弟们，咱一块上来！你这呆子，现在总是跟我耗时好。张楚岚，好算计！都滚开！谁也能阻挡我们！你赢了，不惜背叛公司也要达成目标，我小看你。冲过来了！说，宝藏在哪儿？在哪儿？哪儿都没有，到底藏在哪儿？在哪儿？快交出来！把我的宝藏！还不懂吗？这是一场淘汰，而最终我才是被选中的人。你好
好像对这里很熟悉。说，宝藏在哪？这神秘的力量到底是什么？朱迪，别乱跑，危险！查毒！这么快！刚才开始，我什么声音都听不到了，太安静了。宝儿姐，宝儿姐，你没事吧？没得事。真的不继续了？不了，我们已经没有留在这的理由了。现在这个情况，没法判断任务是成功还是失败。从一开始我们就被刘耍了。不，我们完成了职责。至于刘的目的，我们不关心。无所谓了，走了。就这么让他们离开？不然呢？这些人只是被雇来的，真正知道些什么的是刘秃子。可刘秃子跑了，张楚岚，你是不是该给我们一个交代呀？宝儿姐，方真秋、老夏、巴伦，这三个家伙谁敢对我动手就削谁！现在不是你们找我算账的时候，对吗，婆婆？就是这里嘛，金凤，什么也没有啊。没了，全部没了。哎，倒也不意外，我们之前就想到过这种结果。婆婆，我知道，
我甩开大火独自摸到这里的行为对不起您，可我真的没有办法了，我一定要在所有人之前来这里确认一下。你要确认什么？气体源流。气体源流？直到你们全姓找上我，我才知道气体源流这个名字。我一直装作对八绝技的事很排斥，但是这可是我爷爷张怀义悟出来的，他本就应该属于我张家。我必须在所有人之前找到他的下落。后来我又查到，他的诞生是在您的掌门吴根生发起结义之后。我觉得这件事一定和这位干爷爷有莫大的关系。碧游村使我了解到，您又是这位干爷爷最亲近的人，所以我想在救您这件事上出把力。我认为藏品里很有可能包含结义的秘密，甚至包含着八绝技的线索。哦，蕴藏着这么重要的秘密，我怎么就没发现？也许您是在装糊涂，但我更相信您是根本不会去留意，因为只要是吴根生前辈留下的，对您就已经足够珍贵了。什么八绝技、36贼，您根本不关心，您关心的只有吴根生前辈一人而已，不是吗？本来我是想开诚布公和您谈谈的，结果王振球这个搅屎棍突然插了进来。还有我，这货从碧游村就看我不顺眼，他看出了我在打藏品的主意，所以处处刁难我。我没办法呀，婆婆，我相信您，但我信不过王振球这帮人，我只能偷偷在所有人之前溜进来。婆婆，我对不起您，未经您同意就冒犯了您和吴根生前辈的领域。唉，算了，冒犯这里的不是你，是劫走我的那些家伙，是来这里偷走掌门藏品的家伙。让我作证，金凤，球这小王八蛋就是这种。别跑我！行了，小张，冲我来了，你牛，我倒成坏人了。婆婆，事到如今，求求您告诉我吧，掌门的藏品到底是什么？泥人张、蝉蜕、海螺、石头。石头？就是石头，就是一块河边的石头。看，金凤，不觉得它很美吗？让人心旷神怡呀。心旷神怡，很美吗？这不多的是。也是，这只是我之美罢了，这不是天下之美。或许那其中确有几个值钱的，不过在艺人的眼中，绝对都是无聊的东西。您刚才说还有书？都是随手能找得到的书而已，连《金瓶梅》也有。掌门说里面的画画得怪好的，也许那其中真的有什么秘密吧，不过我是不知道。有意思，马先红背后的人事先拿走了藏品，但又雇了一群人在这里等着，想看我们斗起来，还是说想观察那些人的变化？小张，这一地的黑灰是怎么回事啊？我到这里的时候就这样了。哦，哎，金凤，这脚印儿嘛，一直就刻在这里。哦，你以为这么多年我没事？各位，既然什么都没发现，那我们就撤了。哎，宝儿啊，还真是个宝贝，又强又愣又听话。小张，把这么个一根筋的玩意儿握在手心里摆弄，你就没有哪怕一点点的不落忍吗？有什么不落忍？我让他做什么他都会做，因为在他眼里我是值得信任的。你是在羡慕吗？对你这样信任的人，有吗？
你生气了？我没生气。你生气了？刚才的表情认识你以来第一次见哦。我没生气，你道个毛线歉呀！我犯得着跟你250生气吗？何必呢？你这次摆我一道，我一定会找回来的。现在的孩子好难懂啊。放了好吧，好了啊。唉，马先红费了那么大劲儿的事儿，这个山谷都能做。确实，这些人的变化真是不可思议。这地方最神奇的，就是让人在无意识之中运行周天功法，不受人意识的左右，收功和散功也就不受控制。怪不得都是这个死法。这帮家伙用功之后，就像永不停歇的发动机，最后全都超过负荷了。这个山谷的主人没道理只教人起功，不给人散功啊。是掌门，掌门改动了这石壁上的纹路，应该就是阻止了散功的自然发生。可是，为什么他们不受纹路改动的影响？哦，又是这2只。这就只有掌门知道了。不过说起这些猴子也挺有趣。当最强的猴子占据这里时，会把其他的猴子赶出山谷。这2只应该是上一代最强的后代，他们的后代间有时为了争夺山谷的统治权，也会你死我活；而山谷外的人，有时也会依仗数量的优势冲进来。如果成功，他们会从猴群中诞生新的最强者，新的轮回又会开始。哈哈，这帮猴子在这山谷里倒是学起做人来了。嚯，这些家伙是被山谷的猴子收拾了吧？如果不在藏品地的话，在这里的可能性也很高。球啊，这些年我把可疑的地方都查了个遍，你想的我都想到了。也是，这么多年您都没找到的答案，让第一次来的我就给发现了，也太没天理了。小张，嘿，这小子发神经。张怀义，看在你和我爷爷重名的份上，我今天提点提点你，你应该体会过那奇妙的滋味，才会对那里执着吧。那里进去过一次就够了。那山谷啊，只教你做一件事，它教你做人。山谷里可以做人，这草莽中也行，没必要流连忘返，无非是轻松还是辛苦罢了。还记得在山谷里做人的滋味吗？一节一节地把你的脊柱立起来。再体会一次吧。明明趴着更舒服，明明四肢更迅捷，就有这么一群怪胎，非要直立起来。何为人？顶天立地的异兽，辛苦却舒畅，这就是做人的滋味。如果只是追求奇妙的体验，重新堕为畜生，是迟早的事。呵，原来你已经想到了。何为人的答案并不难，结合这个山谷来看的话，定义是：不修身，不能称其为完整的人。当年爷爷教我的时候，第一步就是身姿、精神与肉体都要达到正直的状态，也就是所谓的顶天立地，有一根正直的脊梁，这样气息才能够顺畅流通。这座山谷与洞穴明显象征着脊柱与头颅，那么在其中对应的药穴
很有可能就蕴藏着无根生前辈说的秘密。刚才你在山洞里查看过象征百会的区域，对吧？所以，这山谷的入口应该会代表会阴，但是也没什么值得注意的地方。看来不破解城，就没法找到这里的秘密。城，这个真是没有一点头绪。婆婆，这里就完全没有和橙子有关的地方？没有。诚实、真诚、至诚。你说的是指态度吗？态度？对什么的态度？算了，婆婆这么多年都没有解开，这里其他人更没可能。头疼的是王真球，一定要给他信了。啊！你们刚才说晓得了，晓得了，就是晓得和为人的答案就是顶天立地。对啊，怎么了？为啥子？小姑娘，你看啊，这山谷叫24节谷，再接上尽头的山洞，不就像是人的脊柱和头颅吗？我晓得啊。人不就是顶天立地的吗？这就是人和动物的区别呀。我晓得啊。即使有些动物也是两脚着地，但它们都没有正直的脊梁和头颅啊。我晓得啊。所以啊，如果问题是何为人，那答案就是顶天。所以错了。这山谷和你们的答案不一样啊。宝儿姐，人是顶天立地，这山谷不叫顶天立地。这才叫顶天立地。闪闪弹呀，红彤彤的满山的看。